我现在主要是用 Hermes Agent、Codex、LM-Wiki 和 Obsidian 和 Notion。Obsidian 是我主要的记录笔记的软件，我所有思考和创作都在 Obsidian 里面。我的知识库是按照 PARA 这种方式来组织和管理的，把做完一个 project 当成我的目标。比如说学习 Hermes Agent 的功能是我的一个 project， 你甚至呢可以把减肥2斤当成你接下来1周之内的一个 project。我会在接下来的一段时间内把这个 project 当成我最紧急和最重要的事情。关于 PARA， 大家也可以看看我频道里面的其他的内容。我用 LM-Wiki 来处理整个 Obsidian 的知识库。LM-Wiki 是基于 Andrew Kapsey 提出的知识库管理模式，是一种用 Markdown 文件构建的可持续积累的个人知识库。知识只需要编译一次，持续就能维护更新，不同于传统的 RAG。它传统的 RAG 是每次查询都要重新从原文件里面搜索相关的内容。LM-Wiki 呢，它是把知识提前整理好，交叉引用好，然后矛盾点呢也标记好。回答的时候呢，直接查已经整理好的 Wiki 页面。我在 LM-Wiki 里面集成了 DeepSeek。LM-Wiki 会利用 DeepSeek 的大模型摄入我的 Obsidian 知识库里面的内容，这样就把我的记录做成了我的私人的第二大脑知识库。每次问知识库问题都是符合我实际情况的专属答案。比如我在这里问了一下 LM-Wiki 我的个人的专属画像，不过大家一定要注意一下，不要随便改变你的 sources 文件夹里面的文件名。改了之后呢 LM-Wiki 会重新索引所有的文件，会浪费到不少的 token， 一定要因应配件。我现在很少自己动手来完成一些重复的工作，我会用 Hermes Agent 来帮我完成工作，我只需要和他对话，帮我完成大部分的工作。比如我现在会让他搜索我任何软件里面的任何的记录，让他帮我创建一些文件，有时候也会让他帮我辅助生成我的自媒体的一些的内容。我其实挺喜欢 Kapsey 提出的 Wiki 的概念的，不管是 Hermes Agent 这种可以自我进化的助手，还是像 LM-Wiki 可以自我进化的知识库，他们自我设计让智能体或者知识库自我生长，解放了我很多的时间和精力，所以我也会直接调用 Hermes Agent， 让我不用再自己来维护知识库。其实知识管理最重要的就是你在需要的时候能够快速拿到必要的知识来支撑你的行动，所以我也会直接调用 Hermes Agent 来让它读取我 LM-Wiki 里面知识库里面的内容，因为 LM-Wiki 它维护了很好的 Wiki 的结构， Hermes 读取的时候也很高效和迅速。我平时呢会用 Codex 来帮我生成代码，我现在在开发着几个项目，包括浏览器插件、iOS APP、网站。Codex 很好用，相比于 Cloud 的模型，就我自己的感受而言，我觉得 GPT-5 之后的模型在代码库整体的理解方面会更好一点，不知道大家的感受是怎么样的。